今年的美菲肩并肩2022演习中，首次参加的米格尔基斯号远征机动基地舰备受关注。那么这艘舰都有哪些特点呢？为何被不少军迷戏称为破产版巨型航母？目前美海军共配备3艘远征机动基地舰，其他2艘分别是刘易斯普勒号与赫希尔威廉姆斯号。值得指出的是，在美国海军协会网站的舰队与陆战队跟踪板块当中，从驱逐舰到航母的实时航行位置都可以被查到，唯有远征机动基地舰与各类核潜艇的信息几乎是空白。这充分说明美国海军对于远征机动基地舰的部署情况严格保密。那么美海军用它来干什么呢？冷战时期，美军在全球的基地数量一度超过5000个。冷战结束后，这一数量已经骤降至370个。但美军追求全球布局战略的思维并未改变，而海军舰队海外落脚点大幅减少，必然影响到谋求海上霸权的野心。于是专门发展了远征机动基地舰。美海军这3艘远征机动基地舰目前都完成了海外部署。刘易斯普勒号与赫希尔威廉姆斯号分别交付给了驻中东的第5舰队和驻欧洲的第6舰队，而米格尔基斯号被编入第7舰队，永久性部署在太平洋战区。从米格尔基斯号日前进入南海，然后参加美菲肩并肩2022演习，不难看出其未来会在美军遂行印太战略发挥作用。米格尔基斯号是在马士基 S 级6600箱机装箱船设计基础上改造而来的，其舰长是239米，舰宽50米，排水量高达9万多吨，是目前全球吨位最大的常规动力舰艇。米格尔基斯号的设计很独特，首尾都有上层建筑，中间段的设计类似于我们在都市中常见的高架桥，就是用数十根钢制立柱支撑起面积为4831平方米的飞行甲板。在这个开阔的飞行甲板上设有4个起降点，可同时供4架 MH53重型直升机或4架 MV-22鱼鹰轻转翼飞机起降。在飞行甲板前面是巨大的机库，形状呢类似汉字的凸，即中间高两边低。机库内有完善的维修设备，可对舰载的直升机、轻转翼飞机进行维护和修理。飞行甲板下方的甲板呢也很开阔，因为钢制立柱所带来的影响很小。一般来讲，下层甲板主要用来存储扫雷以及特种作战支援装备、小艇和武器弹药。在下层甲板左侧前方布置有一台13吨吊机，后方布置有一台40吨吊机，主要用于调运扫雷以及特种作战支援装备、特战快艇以及其他装备。从作战应用角度来分析，米格尔基斯号内部空间巨大，在部署上有较强的灵活性，在搭载不同的装备与其他舰艇合作后，可以产生不同的作用。具体而言，可充当以下角色：第一种是海上基地，作为人员装备的移动部署平台；第二种是登陆平台，通过立体投送方式提升美海军2栖攻击能力；第三种呢是航母编队后勤，可以携带战舰和舰载机备件等，以提供维修服务，让编队作战舰艇更专注于作战。可见米格尔基斯号无疑是一款进攻性舰只，美海军将其派到南海周边是一种赤裸裸的挑衅。不过，米格尔基斯号的缺点也很明显，最高航速只有可怜的15节，会严重拖累整个舰艇编队的机动速度。而且其为了省钱，采用民用标准建造，再加上没有任何防御武器，因此一旦遭到攻击，很容易被击沉或重创。